平川说电竞，天天聊魔兽。大家好，我是平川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场昨天刚刚打完的比赛，来自于 TP 杯联赛的海选赛，由 TD 大战吕曼的两位选手啊，都有光辉的历史。比如说啊 ，TD 是2012年 WCG 的世界冠军，吕曼的是2010年 WCG 的世界冠军。虽然说两个人早已经退役啊，但是实力应该还是很不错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本场对抗双方的一个出生点位，地图选择的是 CH 隐秘之丘，出生在地图右上角是蓝色的亡灵 ，ID 叫 TD Ted。Ted 的话被很多观众称为是魔兽扫地僧，就平时的话直播是吧，玩非主流啊，但是一认真起来实力好像也还不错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他的对手啊，出生在地图的左下角，红色的暗夜精灵 ，ID 叫吕曼的啊，吕曼的 WCG 2010年的世界冠军，在2019年的话，他官宣了和雪原，没错，就是那个曾经游戏风云那个雪原解说的一个女主持啊，他们两个人2019年官宣恋情了，祝福他们哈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本场对抗双方的一个首发英雄，吕曼的这边首发的是 DH 恶魔猎手 1.35 版本，确实 DH 的话还是比较的给力啊，吕曼的这个人的打法特色还是喜欢正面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 TD 本场对抗选择的是 DK 死亡骑士，那 TD 的打法的话就是战术多变是吧，操作可能不是特别的优秀啊，但是战术确实非常的多，毕竟每天直播是吧，游戏理解也很深。哇，这一局的话吕曼的有点怂啊，他居然把这个战争古树造的那么的远，他主要是怕一上来是吧对方会来勾，所以他把这个战争古树造的非常远。那 TD 的话也是上来把野怪给勾走啊，虽然我不能让野怪把你的树给 A 掉，但是我可以把野怪勾走拖时间。哇，这一波 TD 拖了很多的时间，然后自己的话来冲了啊，带着两条小狗 DK 来冲。这一波 Ted 的话又拿捏了一下吕曼的，吕曼的话陷阱一开，我们看一下，赶紧练赶紧练，哎呀哎呀，对方来了，小狗还可以抢经验值。那这一波完了，战争古树打得有点难受，这里直接卡位把你小精灵 A 掉不让你修，完了这战争古树一 A， 那接下来吕曼的就有点难玩了呀，现在只有一个 AC 一个英雄。好，这边泰德家里继续拉小狗过来，完了战争古树一倒，那接下来亡灵可能可以过来 TR 了啊，仙界继续去开，但是对方跑你打不动对方。我们看一下 TD 现在好还是没有升本，这边李曼的重新补了一个战争古树，我们看一下接下来双方的话是选择升本呢还是对刚。 TD 的话现在 DK 的状态不是很好，先回家有腐蚀之力恢复一下状态，家里的话可以买个仪式匕首啊，恢复一下。哎，哇 ，TD 补了第二个地穴，也就是说他想双 BC rush 啊，他要打 rush。那最近的话有一场比赛啊，韩国的 Moon 被俄罗斯的一个 Shake 啊，也是一本 TR 给打掉了。现在亡灵 TR 暗夜好像有点猛，那就是千万不能让亡灵这个冰塔给造起来，冰塔一造啊，真的很难打掉。哎，围杀围杀，哇！这个围杀给力啊，看能不能把这个 DK 给搞死啊， DK 赶紧走， DH 的话直接交 TP。 这一波 Ted 又展现自己的基本功啊，一个围杀一不小心围杀了对方，那对方家里的话现在是升二本，要不要退本呢？那退本也很难打，摸那一场是吧，之所以输很多人总结是因为退本了，退本之后二英雄没法出。那这一波的话看一下吕曼的能不能扛住啊，黑的的话这一波30多人口，哇，一大波的小狗冲过来， DH 只有一级加上一个 AC 两个 AC 能扛住吗？三口月亮井不是很多，这个战争古树想造好有点难。好， DH 献祭一开，先把 DK 给打跑， DK 先撤一波，这边的话一发 C 把小狗抬回来，这里开始挠 AC 了。好，一个腐蚀之地爆掉，这边 DK 身上还有一个腐蚀之地，那这里继续造一下战争古树。目前来看的话，哎，吕曼的防的还是很不错啊，暂时还没有死兵，没有死 AC， 然后亡灵这一边的塔还没有起来，这里继续拉扯一下，哎，看能不能把 DK 给打跑。啊，这里重新造通灵塔，三个 AC 去月亮井泡一泡 ，DH 的话现在有井血在，继续给你耗。哎，不得不说前期的话，这个吕曼的防守做的还是很到位啊，基本还没有死兵。啊，然后家里呢继续补一些建筑，二本即将好了，哎，二本一好，二发个英雄，
这一波感觉要守下来呀。这边 Ted 的话，宣 BC 爆狗，目前暂时还没有拿下对方，好，这里把对方给围住，应该有机会了。逼到小角落，围住围住，拿一级的 DH， 阵亡问题不大，可以直接复，可以慢慢复活。好，二发了一个熊猫，熊猫的话主要还是拆塔 ，DH 倒下 ，DK 升到了二级，熊猫一口火一喷，哎，熊猫接下来要小心，哎呀，熊猫又被围住了，这一波熊猫一围又要倒下呀。这个形势突然又有点不对劲了，熊猫一口火一喷，这里的话蹭了100度的经验值，很不错，再杀一个，好，熊猫倒下，接下来 Ted 的话要赶紧趁对方英雄不在搞点事儿，对方的 AC 还在泡温泉，暂时还没有回防，那这边两根冰塔要起来了啊，一根冰塔已经在升，另一个冰塔还没有升，现在 Ted 家里的木头有点缺，啊，直接过来拆这个月亮井了 ，DH 马上复活。目前来看的话，看看 DH 就看看能不能处理这两根塔啊，这根塔要是处理不了就很难受。好，这里先把 DK 给打跑，升级完成，现在 DK 没有状态，小狗倒下， DH 升到了二级，二级 DH 升什么是撑 Mona 棒还是献祭呢，我看一下，暂时还没有升啊，小狗烫得很难受，熊猫慢慢复活当中，这里好像有点 A 不动，这个冰塔呀有点硬，啊，这里升的还是 Mona 棒抽蓝，这里再把你的一个小鬼给打跑，熊猫复活，好的，暂时李曼的这边也是还是死了两个英雄啊 ，AC 暂时还没死，哎，这个 AC 井水一喝，现在这个冰塔很讨厌啊，减速一下，你这个操作空间就很小了。不过目前 Ted 家里的话，哎，这里前面小狗的数量有点少，难道这一波李曼的要防下来了？目前看吕曼的形势一片大好，双二级的英雄，五个 AC， 我找机会把这些塔给拆了啊！塔不拆后面确实有点难玩。好，小农民干掉，这边黑的升第二个冰塔了，小狗拉过来，这边 DH 先把这个小狗处理一下，哎，这里被冰塔减速 ，AC 拉扯不了 ，DK 一发 C， 再一次把小狗抬回来，这两个冰塔有点硬 ，DK 的话在旁边一直搞事，好，王林家里的话来小试身了，这两根塔要修一修，一来直接干掉。目前来看双方的话还是五五开，这一波就看 Ted 这两根塔能不能守住，这两根塔能守住感觉非常的强啊，两根塔了，两根冰塔了， AC 一个一个处理掉，哎，怎么感觉这个形势对暗夜精灵来说不是特别好啊， AC 有点打不动啊，这个冰塔熊猫现在看看能不能继续喷，把这两根塔给处理一下，现金一开，对方的小狗拉开来，看能不能把 DK 给搞死，家里的话好，这边 Ted 家里哦，又拉了一波小狗出来啊，刚才残血的小狗回家状态补的差不多，好，一个小狗打下，这里小狗其实想追，但是对方躲到大树后面有点搞不动，这两根冰塔太坚挺了，暗夜精灵处理了半天处理不了，一个火一喷，呜，喷一下 DK 这个血量也很极限，好，又有一条小狗倒下，这里赶紧拆赶紧拆，哎呀，对方两个农民在修了，拆不动了，哇，亡灵这个塔可太强了啊，拆了一万年拆不动，然后亡灵家里的小狗是越来越多了，是吧，毕竟双杯 C 抱小狗，然后农民也一直在出一直在修，完了前线有三个农民了，三个农民一修塔处理不了，暗夜精灵的剑就会慢慢的被蚕食，这里 AC， 哎，这段时间 AC 死的数量有点多啊， DK 已经到三级了， DK 到三升的是二级的光环，好，现在熊猫也不太敢靠近这两根塔，一靠近会疯狂减速，对方狗一围可能你就没了，那现在随着 Ted 这边的狗越来越多，吕曼的拿这些塔没有办法，你往前冲对方就给你来一个围杀，你喷一口火对方在外面慢慢就恢复一下，毕竟的话这里是吧是有腐蚀之地的，好，家里又来了小农民，四个农民在前线了， DH 搞不动这两根塔，哇，这个局势感觉跟之前默默的差不多啊，就是亡灵这两根塔一起来，暗夜精灵就有点处理不动了，好，一个火继续喷一下，那现在暗夜精灵的祭坛要被拆，小狗一集火喷不动，啊，这里又喝井水又补了不少蓝，哎，完了要开始杀这边的 DK 了 DH 了， DH 好吃了一个血瓶，这里熊猫喷口酒，小狗各种 miss， 双方还在疯狂的拉扯，你拉扯开来，哇，我操作空间很大，你操作空间很小，因为被疯狂的减速，好，这里再把你的战争古树给处理掉，双方目前打得比较的惨烈啊，人口方面还是亡灵是40，暗夜精灵的话26，现在亡灵前线也补了一个商店，哇，这补个商店吃个一世匕首，哇，找点骷髅吃一下补个状态，好，直接吃一个农民，
那这两个冰糖液精灵处理不了呀，而且也没有放一个 BH。如果放了一个猎手大厅，后面组几个 BP 是吧？跟对方对砸，那应该好砸。哎呀，李曼等的话，前期处理得很完美，后期的话有点难搞了。这两个兵塔处理不动啊，这里陷阱一开有没有保存啊？保存一下。哎呀，这个血量不是很健康，幸好这里有一个商店，一个 AC 又倒下，一个 AC 又倒下了。哇，后面这几个 AC 好像没啥作用啊，疯狂的送经验。DK 又一发 C， 又一个 AC 倒下，完了完了，那现在英雄要倒了，现在只有两个英雄， AC 已经死得差不多了，天已经亮了啊。 DH 又吃了一个血瓶，好，这里双围，一个 DH 一个熊猫，两个人同时围杀吗？啊，火力还是全部奉献给了熊猫，熊猫倒下，这边 DH 好像也撑不了多久了，也打得差不多。哎，我先撤一下，撤到塔下面，慢慢拆一下你的月亮井。哇，暗夜精灵还是打出了 GG， 我们恭喜TD 1-0，哎，击败了李曼的。这一局的话，完全就是靠战术套路。好，我们再一次恭喜 TED， 喜欢本场对抗的朋友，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